散去尘埃又会如何？此心可无不可休。造化酿成风月一滴泪，伫立的悲心梦蝶梦秋水，万劫终不会再流到掌间来回。我看不破地去天归，造红尘不须百转千回。浮花开，望年岁，惹菩提潸然低眉。还好我在天医馆找到了这些千年玄饼，也不知道管不管用。从前在延续天宫，我盼着你有朝一日仙力尽失，让我好好捉弄一番。如今真的如愿，我却并不开心。如果可以，我宁愿回到从前，你还是那个神通广大、日日欺负我的小人帝君。糟了，怎么结冰了？褪色的回忆是月落如霜，满地碎木枯黄，会走出一滴泪吞海银浪，执迷于遗忘。走到从此天各一方，走到你乡，回过头为我生遗忘。催眠的缘分在暗夜里藏，青子落晚香，寂寞的汤烫出思念的伤，遗忘岁月凉，洗尽纤尘仍有你依稀模样，轮转中为思念疯长。一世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池落花中，看破红尘的眼红。你是遥遥天上一捧秋月容，只敢潇洒不敢浓，梦中有两人与共。与君别后一生我下穿越桥，山海无路万心中。惊觉相思不露，原来只因已入骨。折字戏里写的情不知所起，原来就是这种感觉。你曾说，若有一日我犯了情戒，你绝不容情。如今一语成谶，若你知晓我心，真的会为了天条
杀了我吗？应元君，你醒啦？哎，别动别动，快躺下，躺下。你做了什么？这些是热水袋，给你暖身用的。你刚刚冰浴伤身，若是不拿这些热水袋好好的捂捂身子，等寒气逼到了你的身子里，你就没有办法痊愈了。那时候走都走不了，就变成瘸子了。胡闹！啊，小心！你看我说什么来着？这不就瘸了？让你不老实！你的伤势还未痊愈，不要再这样多动多闹的。若是你真的觉得很无聊，我们不如给这屋子取个名吧。早就听说应元君你文采斐然，恰好小仙平日酷爱诗文，不如我们比试一下。应元君应战。既然你现在想不出来的话，哎，算了算了，那我先来写。这字迹，哼！我果然没有认错，真的是你。我想到了，就叫诞神殿好不好？这个寓意呢，象征着以后在此居住的人都可以晋升上仙。这回该你了。九重天上，只有你胆大妄为，有如此性情。你怎么了，应元君？你没事吧？你为何有伤？我没什么，我昨天晚膳的时候，不小心把自己的嘴唇咬破。我晕厥前，他曾要渡我邯郸真气，这伤莫不是我所致？将死之人，纵是知晓你是谁，也毫无意义。我不能再伤了你。你今天怎么这么好心要给我疗伤啊？之前与任魂金灵相斗，把你的簪子弄断了，就当是赔偿了。这是陈花簪，万年灵木所化，有治愈疗伤的效果。把头伸过来。你带上它，日后受伤便可痊愈。我们才相识几日，你又是送我镯子，又是送我簪子的，莫不是你不会喜欢上我了吧？
啊，去哪儿啊？屋子的名字还没取好呢。身受忌讳，地涯荒退，况如前景，不愿苟活。你最后用了谁起的名字？我在2个名字当中各取了一字，结合了一下。哪2个字？你还是不要知道比较好。林元君，我不会让你死的。往后，苍生安宁你来守护，你的安康我来守护。一心向死之人，纵览美好之物，或可对尘世重新生出热望。都说菡萏之花沁人心脾，可御万物，既能闻到花香，又可以压制毒性，他应该会喜欢吧。地崖环境幽暗阴冷，不适宜草木系神仙修行。他常待于此，定有损耗。我终要身幸俱灭，未能给你留下这一片寸光。应元君，你说真是奇怪了，这地崖一夜之间长出个莲池，而且里面开满了莲花。这屋子刚才还阴暗呢，现在一下阳光普照，真是一个好兆头。地崖阴气太重，植被不盛，怎会开出莲花？是真的，我不信我带你去闻。来，这边，走吧。慢点儿。这幽香可真好闻啊，比起瑶池的莲花也毫不逊色，甚至更妙呢。应元君，你看，这荒芜的地崖当中都可以生出这么好的莲花，你也要更加有信心啊。香气熏人，惹人心乱。那我带你回屋吧。屋里闷，出来透透气罢了。死鸭子嘴硬，明明心里很受用嘛。来这边看看。前面这一片就是莲池了。应元君，这地崖早晚都会草木繁盛，生机盎然的。这么美的景色，若是你能够看到、感受得到，
你一定会充满生机的。我看不见这景致，别再浪费你的口舌了。没关系，我有办法能让你看到。虽然你看不到，但是你可以感觉，靠触摸去感受。想象前面是莲池，池子里面开满了莲花，左边是粉色的莲花，右边是金色的莲花。在这些角落里面，还有一些羞羞答答的小家伙不肯出来见人。就像你的眼睛虽然看不到，但依然可以看到我一样。心已慕君，唯愿相守。应元君，你看到花了吗？戴罪之时，将死之人，我一无自由，怎能给你希望？没有，我的五感已退失，看不见你所画的是何物，不必再浪费时间了。慢点儿。到了。神兽不日便有枯竭，来此地做什么？这不还没枯吗？而且我给你做了个秋千，让你玩玩。来。你要是只是拉我出来寻开心的话，那我便回去了。啊，你这个人活了千百万年岁，可曾有一刻是真正开心过的吗？不要再做帝君了，就做一个童稚小儿吧。青丝缠入指尖，任你是在那些不堪一击，流水东去，一往唏嘘，看温柔无助般可惜，还不自禁的一并交出去。怪时光风逝，红尘沙一吹，想你，心自涌入潮汐，频频问起，情之所寄，只怕眼角泪滴，一次溶掉你背影。我的知情，我的誓语，我的全部都偏向你。春秋来去，一往而深，向你迁徙。美在沉香人静，尘埃落地，仍有期许。听闻良辰佳句，两人美景总相依。风凉本性，冰生一地，不妨似雨大梦不息。就往浮云皱皱细细。
沈月君，沈月君，沈月君，你不会死的，你一定不会死的，我会救你，我一定能想办法救你的。我此生有过茅屋相守的时日，我依然无憾。你又在做什么？我最近在神庙为应元君祈福，他们说有寿之人的发丝会更加的灵验。发丝用处多多的，凡界有一个传说，如果两个相爱的人把自己的发丝互结，便可以缘定三生。我不信这些歪门邪说。东西还来。哦。你焚的是什么？为何这几日火毒发作的次数减少了？就是普通的沉香而已。什么沉香？竟能压制火毒？为何我从未见过？我平日里喜欢研究这些，你平日里不关注，自然没我懂得多嘛。此物颇有禅机，因香而死，因死而成香。可见这世间没有绝对的生死。你看，连小小的沉香都会历经轮转，发出余香，何况你呢？应元君，你一定会度过劫难，浴火重生的。不必在我身上浪费更多的时间。即便能延缓毒性，无妄之火，它也无药可解。若我说有药可解呢？你什么意思？我在天医馆听到天医说，这世间有一物，名叫四叶菡萏。住口！谢幕之战，我未战死，已经是罪孽深重。其实众人各有其名，若要是拿我的劫术去换活生生的人命的话，那么我宁可万死不复。你休要胡来，听到了没有？你怎么会如此生气？答应我！好，我答应你。那你不要动怒了，你不要动怒了。我没有动怒。应元君，不要跟来。还要生气？风灵咒一出，此时5日之内必将枯死。为何？是颜丹。应元君，这地崖早晚都会草木繁盛，生机盎然的。这么美的景色，若是你能够看到、感受得到，你一定会充满生机的。
真是糊涂。这树枯死也就罢了，何必耗费仙力去维护？应元君，我的小伎俩终于被你发现了。虽然神术是假，但我祝愿是真。希望你康健安好，再不要有相死之念。燕丹，我该拿你怎么办？我又该怎么办？天庭守戒，便是不容有情。你绝不可重蹈你母亲的覆辙。3位帝君都死了，我也站不动了。应渊，你在哪儿？小人帝君，为了我，活下去好吗？我不想你死。定是又莫诺仙魔大战了。应元君，我们已经赢了，别怕，别怕，我在呢，我们已经赢了，别怕了。陆明，我之前让你帮我找的4大帝君的史料，你帮我找到了吗？你好好的研究这些干嘛？你要写新话本？不对，你这愁眉苦脸的，又闯祸了。我现在才知道，有人愿意被救也是一种善解人意。对了，你之前跟我吹牛说你有个宝贝蛾子，可以将他人带到其他人的梦中，真的假的？什么蛾子？它叫小梦蝶，同你一样是上古生灵，珍惜的紧呐。只可惜我养了几百年，从未破茧。这个小家伙这么难伺候吗？何止是难，它注定在9重天上。哎，你问这个干嘛？你可不可以把这个借我用用？哎，你放心吧，我可是得到北冥仙君的真传，连于墨都是我拉扯大的，小小的蛾子不在话下。你就借我用用吧。有人老是做噩梦，我想去他的梦里保护他，你就给我吧。好吧，谢了。应元君，我发现了一件大事。总是这般毛毛躁躁的。我发现了3日后便是你的生辰了，到时候我们好好庆祝一番吧。帝君万年不死，从无庆生一说。你若真想为我庆生的话，不如待我身归混沌，天际之时，变成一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又开始唠唠叨叨的了。也许这是你此生最后一个生辰了。你若是不答应的话，你也知道我这个人是有多难缠的。怎么样，我给你准备的这个礼物独具匠心吧？棺椁过大，甚是浪费。我就是为了让你从简入奢，以后那种小的棺材你都不想躺了。何况还有我陪着你，以后你就不会孤孤单单的想走了。
能就不要逞强了吗？手放肆！应元君，我用小红纸剪了一个小人，跟你长得一模一样，你摸一摸。别捏坏了。还给我吧。等着啊。这个就算应元君的葬仪了。这个小红人替你凤凰涅槃，而你现在是浴火重生。我知道帝君你万年来都不庆祝自己的生辰，那今日就当成你的重生日来庆祝吧。你这一套一套的，都是跟谁学的？应元君，生辰快乐！这个生辰对你来说，也许跟你之前的生辰没有什么区别，可是对于我来说，却是第一个能为你过生辰的日子。在别人的眼中，你是威震八方、护佑三界的大英雄，可在我的心里，应元君是一个固执、懦弱、宁愿去死也不敢好好生活的人。可就是这样的一个应元君，比我在传说中听到的，在高高的帝座上远远望见的应元君更加真实。应元君，我唯一的愿望，便是希望你可以放下所有的束缚。你不是谁的英雄，也不是谁的血脉，你只是你自己。我希望你可以做一个无忧无虑的普通人。应渊，今日并非平常，过往万年，我的每一个生辰，都是在公务和战火中度过。这是唯一一次例外，谢谢你。别动！放肆！啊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是人家凡间有传说，说如果拿到神仙的睫毛许愿的话，便可以心想事成，真的。哦，是吗？嗯。那就一起试试吧。天命顺应，生死莫念。我一己最深，别无所求，唯愿严胆大，永保喜乐，一生无忧。各路神明，请你们一定保佑应元君战胜火毒，康复如初。无论他有多想求死，都不要听他的话，拜托拜托。应元君，你许了什么愿望？你怎么了？应元君？应元君？没事吧？
我说那2个小女娃仙骨奇绝吧，不仅把满池莲花都引开了，还引来了最不爱看热闹的应元君。应元君好不容易抽出身来休息片刻，仙君这么一说啊，他又该回去换布防了。应元君，6界一切太平，什么都没有发生，你终于可以不用背负那么多东西了。你看，那边是北海，那边是东海，中间的这一片是凡间的大山大川。我从来没有去过凡界，好想去看一看。从此以后，你不做帝君了，便同我做一个逍遥的散仙吧。到时候，我们一起踏遍3界4海，经历40方物，看遍凡间烟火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慢慢的走，慢慢的看。嗯。原来你也可以笑得这样开心，究竟梦到了什么呀？应元君，不好，虎毒又发作了。我绝不能在这个时候扰了他的好梦。虎毒竟已深到这种程度了，你究竟是怎么熬的？不行！应元君，几万年来，我从来没有像现在这样在人前试探。唯与你不同，是你让我明白，我也可以做一个自由自在的人。此处有山峰，奇景各不同。你和我一起去看看吧。我从未像此刻这样开心过。其实你可以隐瞒，但我一直知道。
褪色的回忆是月落如霜，满地碎木枯黄，会走出一滴泪吞海银浪，执迷于遗忘。走到从此天各一方，走到你乡，回过头为我生遗忘。催眠的缘分在暗夜里藏，情字落晚香。寂寞的汤烫出思念的伤，遗忘岁月凉。洗尽纤尘仍有你依稀模样，轮转中为思念疯长。一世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池落花中，看破红尘的眼红。你是遥遥天上一捧秋月容，只敢潇洒不敢浓。梦中有两人与共。与君别后一生我下转月球，山海无路万心中，欲别还休几时都不够。情根未休烟火